天丁啊，你完全唔知影未来爱面对的是甚物款的挑战。你受骄傲嘛受宠慕，你即卖功夫难道有够应付遐配套啊？娘娘，大家拢讲你是大杰，英雄，互你正风神是无？但是有偌济摆你差一点仔变做落荒死，你家己心内有数。不过你即卖转来也无算想我。我会教你上高深的心法。首先，爱学一步六天，一步六天，就是爱运气一定下尖，大力用腿要把头壳顶以上，家己的对手他就飞一天，顺势都让你家己飞升几啊尺远。重点是爱记练熊，来吧，刷到来，真好飞，这步真重要。真正高手都知影安怎化解危机、突破困境，会晓一步，任何当球铁饼都无法度甲你阻断。运气皆是拳头母，做结甲发展，若造成对手极大伤害，阁会甲伊整个飞出去。以敌人之刀还治敌人之心，刀剑剑宝，甚至一粒石头都会当吃做武器。这你的脚边，手夺对手的武器，不反击回来。哎呀，好手难对刀剑，还随时出用身边快流的武器。水不行，你就要出手那千波万浪，下波那行流水，化作澎湖海鹰，白扫千波。你的功夫也未落头。但是即马时间无多，遮个心法，你得沿路行，沿路体会，千万要注意迄挂秘策伫黑暗中的小人，因为当乌路险，人心莫测啊！Product not yet rated.